第三个星期日是欧美许多国家父亲节，今年是6月19号，仍在战火中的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特别有感。Українці, українки, наші захисники, захисниці, сьогодні в нашій країні було багато привітань. 19 червня – це День медика, одночасно День батька, День фермера. 泽伦斯基除了拍影片为民众打气，也在社群媒体上上传十张感人照片，鼓励父亲们为了家人、孩子以及乌克兰的未来努力不懈。照片可见一名军人在地铁站里蹲下来亲吻孩子，周围全都是躲避俄罗斯空袭的乌克兰家庭。另一张是眼眶泛泪的妇女和幼儿，在即将出发的列车中望向窗外，男子看着车厢内，手隔着车窗道别。还有年轻男女望向一旁的小婴儿，墙壁上还有战火中斑驳的痕迹。一张张照片说出乌克兰家庭因为战争分离的悲伤。这名小男孩放声大哭，还用手不停敲打爸爸的头盔，就是不愿意和准备上战场的爸爸分开。这是乌克兰被俄罗斯入侵之后几乎天天上演的戏码。而这名父亲强忍悲伤，拿出糖果想要安抚孩子，但小男孩一把挥开糖果，只希望爸爸不要走。乌俄战火延续快要四个月，无法同享天伦之乐，让乌克兰今年的父亲节充满感伤。华视新闻赖永红编译。想要获取更多新闻资讯，想要看到主播最新的动态，赶快订阅华视 YouTube 频道。